荧幕中场景是台湾灯会现场，而这里头的花灯是什么造型呢？答案就是放射治疗仪器直线加速器，而它还可以 QR code。那如果我们去花灯那个场合，让他们觉得说，哎，这个投射出来真的能够扫到吗？他们可能就会拿手机真的扫扫看，那就可以进到我们的网页，可以达到我们想要推广这个正确的医疗或者是正确卫教的目的。花灯造型与实际仪器比一比，相似度几乎100%，而这背后是大林慈济医疗团队花了一个月时间制作。我就想说瓶子很轻，应该是叠一叠就可以了，后来发现因为就是指甲蟹的造型就是前面头这边比较肿，所以它会直接从就是腰这边就断掉这样子，最后我们就是弄那个钻洞，然后绑铁丝的方式去做固定，就发现它还是支撑力还是不够，所以最后中间就穿了一支铁架。创意结合环保，大林慈济医疗团队让地方盛事有了不同面貌。大爱新闻吴玉芬、林欣宏、嘉义大林报道。